Thank you.
这边，稍微好像是在追这个牛头，牛头开始大招，之后一个大招先炸回来，再接原野。是辅助，没有了呀，二十秒来不及了，应该会一波了。对，这样的话，应该是可以恭喜 LNG 成功挺进下一轮，而且是以3-0的一个、比分拿下今天的比赛的。这是大家都没有想到的，赛前大家好像都不特别看好 LNG， 但是 LNG 的实力证明了自己，影响冲击要冠军。